天然福伦社，对。今仔讲欢喜吼，咱天然福伦社两周年庆哈，在咱作为文心公园底下举办这个活动，我们有120摊的素食无肉哈，素食市集底下举办。啊，阮全体社友吼，都是共同在咧推广素食，所以一条心，爱这样讲。哦，为着咱这个爱护这个地球，啊、我们来爱护动物，不杀生，也不吃动物肉，我们就是希望能够把我们这个信息能够传遍给我们世界，我们各地能够让大家能够改变我们生活的品质。这个活动，我们所有的福伦社的注册费的所得，以及所有120摊的摊位的所得的20%，我们全部都用来做社会公益。希望来鼓励健康舒适、环保减碳以及行善利他，是我们台中天元福伦社的三大愿景，大家共同来支持。哎，大家好，我是天元福庆社的创社长卷高信杰。那我们很开心，这一次社长他今天是我们的母社的二周年庆，那也是我们的福庆社的创社仪式，对，初次来跟大家见面。社长跟创社长 CP Book 他们都给我们很大的信心，很大的能量，希望让我们把这个舒适、爱护生命、行善利他，还有友善地球、友善环境的这个理念，三大理念能延续给更年轻的一辈，